在乘坐飞机时，我们都经历过在登机后停在跑道上等待起飞的那几分钟，这种不明就里的等待最让人生气。此时起飞的序列明明已经排到了我们，跑道也已经清空，那为啥就是不动呢？到底他们在等什么呢？相比之下，航母能够以20到30秒一架的速度通过弹射器弹射起飞舰载机，那为什么机场就不能做的效率更高呢？答案是，起飞前这几分钟的等待是为了保证安全。当飞机在空中飞行时，在机身后形成的气流称为尾流湍流。尾流湍流主要由2部分组成，喷气尾流和翼尖涡流。喷气尾流是由喷气发动机排出的高速气体，它的威力很大，如果离得很近，很容易造成危险。好在喷气尾流的影响相对短暂，平均来说，它的影响范围在120米以内。但起飞时，发动机加力造成的喷气尾流可以延伸到机身后面的600米。翼尖涡流是尾流湍流的主要组成部分，也是最危险的部分。它们是伴随着机翼在产生升力时而产生，可以在空中停留长达3分钟，并延伸超过15公里。飞机在飞行时，机翼产生正升力，下一面的压强会高于上一面，这样下方的高压气流就会沿着翼尖向上滚卷，流动到低压的翼面上方。加上气流此时正在向后流动，就形成了一种螺旋式的漩涡运动，翼尖涡流就这样产生了。它们其实不属于真正的湍流，但仍然非常危险。如果一架飞机进入一架大型飞机的尾流，就会因为旋转的涡流而失去控制，导致坠机事故。翼尖涡流的强度取决于飞行速度、机翼形状和飞机的重量，高度也是一个因素。最强的涡流往往形成于600米以下。多年来，尾流湍流造成了许多飞行事故，直到下面的事件发生后，官方才采取了应对行动。1972年5月30日，一架 DC-9 客机跟在一架 DC-10 大型客机后面进行触地降落时，遇到了 DC-10 的尾流湍流。DC-9 失控翻滚了90度，直接撞上跑道。在后续的调查中，美国联邦运输安全委员会使用洛克希德 L1011和 DC-10 客机进行了一系列的尾流涡旋测试。他们通过从高塔上喷出彩色的烟雾，在飞机飞过塔架后观察烟雾形状的变化，来了解飞机飞过后涡流在空中停留的时间。通过研究这些实验结果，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制定了前后客机间的最低间隔距离，以避免飞离的飞机对后面跟随的飞机产生的翼尖涡流影响。根据这些规则，飞机按照重量被分为轻型、中型和重型3种。后来，针对空中客车 A380 和安东诺夫安225又临时增加了一个超级类型。波音757一开始被列为中型客机，但许多小型飞机跟在757后面时发生了许多失控事件，于是针对757制定了特殊的尾流湍流距离标准。在起飞时，如果较低重量类别的飞机要跟在较高重量类别的飞机后面飞行，必须至少等待2分钟后才行，以确保尾流湍流已经消散。在降落时，以前翼飞机和后翼飞机的重量类别决定最小间隔距离。例如，如果一架轻型飞机要在超级类型飞机之后降落，两机之间的最小距离应该是8海里。如果一架轻型飞机要在中型飞机后面降落，最小间隔距离为4海里。最小的间隔时间和最小的间隔距离的规定，无疑会严重限制机场的吞吐量，导致航班延误和空中交通堵塞。并非所有的国家都遵守上面的规则，例如在迪拜，空客 A380 就不属于像美国标准中的超级类型，因为这个标准将严重影响迪拜机场的运行效率。双层飞机在大多数情况下都被当作重型飞机对待，安全和效率在许多机场看来需要平衡。空中交通管制员在法律上有责任确保飞机之间有足够的时间和距离间隔，然后再给予飞机起飞或降落的许可。不过，在空中管制繁忙的时候，他们往往也不得不提前放行或违反标准。虽然这只节省了几秒钟，但累积在1天的时间里，就大大增加了机场的吞吐量。为了提高机场的效率，2012年，美国联邦航空局修订了尾流间隔标准。现在这个新标准正在试点运行，它不仅考虑到了飞机的重量，同时还加入了进场速度和机翼翼型的因素。该试点项目在田纳西州的孟菲斯市实施。由于新标准科学地降低了最小间隔，该机场的日常起降能力增加了 15%， 目前已经在全美10几个机场推广实施。看到这儿，您从此害怕坐飞机了吗？
接下来可能让你更上头。2017年3月，当一架 CL-604挑战者小型公务机在正常飞行时，一架空客 A380 正在它上方300米的高度上迎面飞来。在两者航线交汇48秒后，在距离空客 A380 15海里处 ，CL-604挑战者遇到了严重的尾流湍流，飞机失控翻滚了3到5圈，两个发动机全部熄火，失去动力后，飞机瞬间掉下来足足3000米的高度。好在机组人员在最后时刻控制了飞机，但因为结构受损严重，难以修复，整架飞机报废。由于这一事件，现在全世界都在关注着空客 A380 的尾流效应，毕竟受伤的总是小人物。最后，让我们回到航母舰载机上来。虽然航母飞行甲板的宽度大致与机场跑道的宽度差不多，但从航母上弹射的飞机尺寸却小得多。飞机尺寸小，就意味着造成的尾流湍流的影响小。另外，舰载机起降时，航母是逆风飞行，这也有利于尾流湍流消散。最后，舰载机从航母上起飞后，会立即进行转向飞行，这样可以做到同时起飞2架飞机。如果舰载机直接向前爬升，那2架飞机起飞的间隔时间至少需要30秒。总之，今天这个故事告诉我们，水长的体型越大，水就越赚便宜。这里是看懂工作室，如果您喜欢，记得点赞收藏，我们下期见。